There's a signal that the belt is bad, is not working correctly. 来这边看 And 这 the 边。 adjustment for this is over here. You lower that level, loosen this. Okay. Okay. OK。不是下边动一动，我刚才没动下边，你把下边整个动。这个螺丝调到底了，这调不动了，调不动了然后就可以把它分开。第一步一步的分析，从哪儿先分析？如果是光电坏了呢，这个灯是不亮的，这边一个灯，这儿有个亮，这个灯是不亮的。然后再一个呢，就是这个灯是有闪的，一闪一闪的。嗯，如果是它也是好的，一闪一闪也正常的。如果挡住它不闪，就证明时间继电器坏了，是吧？对，如果是它也闪也闪的，然后把这个是就控制的这个，你看。电磁阀啊，这手动它没问题，等会儿啊就没问题。哦，这样就是检查气缸。就是这个是控制，我看一下，等会儿慢点指。哎，对，这个是控制沙袋，这个气缸摆动的啊，控制气缸摆动的。啊。然后如果是出现问题呢，当你挡到它的时候，它这个气缸是动作的。你再试一下。哦，这样就看这个气缸还有那个电磁阀有没有坏，这个整个控制摆动这一套是不会有问题的，不会有问题。如果套上沙袋它跑不出来，那就说明是这个地方没调好。如果说调这个还调不过来，是什么原因呢？那你气路插反了，没有调不过来的，还会调不过来吗？你想想。但是那电磁阀啊，如果它坏的话，它也是不摆动的。哦，你要检查它有没有坏，就按这个按钮来插在这上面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。你试一下，演示一下，你这来讲解。如果说第二个插件，你比如说第一个插件或第二个插件，第一个插件好，第二个插件不好，对，那就把这个这个电磁阀换一下，就是阀体，把那个阀头换一下啊，阀头先换一下，检测换一下，就是然后再用手挡一下，是它摆动了。哎呦，够长。哦，这样把它拿下来，换一下，嗯，把它位置交换一下。那只需要交换一个就可以检测出来了吗？那个呢？那个是干嘛的？这个是刹车，哦，刹车。哦，最后一个是刹车，那个不需要。这地方都有，那么第一个是一电磁阀，第二电磁阀，刹车电磁阀。哦，这样的。哦，表现一下上边。好。Yeah, it's moving as he. 就挡这个了。哦，再来一下。哦，挡它。Yeah. I understand. 哦，它就是相互交换也可以。它不亮，它不亮的话，它坏了，那就把它换下。你也可以把它两个也你试一下，试一下，把它拔下来。哎，这证明它没问题，是吧？对。哦，因为这样的时候，我就是这样也可以检测它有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如果坏，你把这个你不这个好吧？
这个它不摆动，你把这个插上，它如果好的话，就说明这个这么坏了。对。哦，然后还有。